朋友们，看看我身后这里就是传说中的鸟巢了。哎呀，这夜景真是绝了，好养眼啊！看着它怎么变，越变越漂亮。朋友们好，现在是上午的4点钟。我听说北京这边有一个标志性建筑啊，鸟巢很漂亮，尤其是到了晚上那个夜景特别的漂亮。我想今天晚上到那里去看一下夜景。哇，这里是什么地方啊？这么多的美女，看看，全是美女。到时候坐个地铁过去看夜景。先在这附近先逛一下先吧。现在是上午的4点钟，还早的。包括这附近看看还有哪些地方好玩的。我在网上还订了那个故宫的门票，40块钱也不算贵，因为想的是古代皇帝遗留下来的嘛，也算是一个值得一看的一个景点吧，不是现在那些人打造出来的景点是吧？而且既然已经来到北京这边了，还是比较有意义的，去看一下。明天看完那个故宫啊，然后我就打算回我小黄车那边去了，然后再继续的规划路线，到时候看看怎么走。我想去参观一下北京这边的四合院啊，以前在书本上面有学习过。可能有的人说这个四合院不是私人住宅吗？它确实是，但是它也有四合院博物馆了，可以去参观了。我去找一下。没人会。看看这些老房子，私人住宅。走街串巷，看看这些宅院。东四胡同博物馆，这里面就是属于四合院之类的，可以进去参观的。这里面还停了2辆这个老式的单车，看看，是个28大杠。它之所以叫做四合院，看看，就是四面都是院，都是那个房子啊，围起来的，四面都是，所以俗称四合院，就是这么一个特色，老北京这边的。这里面还有很多这个图片啊，还有个缝纫机在这。这图片上面都是老北京上面的一些老照片来的，很小的一个四合院，进来参观一下。好，我现在出来了，等一下到晚一点我就坐地铁过去那个鸟巢那边去玩。进来坐地铁去看鸟巢了，好久没有坐过地铁了。先去买个票。购票成功，请取走您的车票。哎，这种票跟深圳的不一样啊。之前我在深圳取那种票是那种圆圆的、绿色的、小小个的，这种是卡片模式的。我要去的是奥体中心那里。请确认购票信息，4块钱就可以了。选择支付方式。刷一下。8号线。我喜欢走路。我坐的是这个方向的，现在在王府井站。北京的地铁。哇，哎。为了您和他人的健康安全，建议您在乘坐公共交通工具出行时佩戴好口罩。
坐了9个站。他出来的时候直接插进去，开门。走的是 B 出口。朋友们，看看我身后，这里就是传说中的鸟巢了。晚上开的是灯啊，这夜景看起来特别的震撼，特别漂亮。看看，之所以叫鸟巢，是因为它这个结构看起来很像鸟巢一样，里面四通八达的。哇，太美了！这夜景真不错。它的对面就是水立方了，看看，很近的。鸟巢是2008年北京奥运会的主体育场。这鸟巢的结构啊，就这样的，可以摸得到的，是钢来的啊，好粗啊！你在远处看着很小，但是你走近一看，有1米多这个宽度。看看我在这里。看完了鸟巢的外部，进鸟巢的内部就看看，让大家见识一下鸟巢的内部。这里面是干嘛？哦，这里面是卖那个北京礼物，我还以为是干嘛的呢，我还以为是超市之类的，不是啊，就是卖一些奥运会那些小礼物之类的。看完鸟巢就看水立方，很近了，直接走下来就到了。看看那水立方，水立方是长方形的，晚上开着蓝色的灯光，看起来也很漂亮。过去看看。没来过北京，没见过鸟巢，没见过水立方的朋友啊，可以通过我的视频看得到。这水立方晚上开着灯啊，看起来就像那个晶莹剔透的蓝宝石一样。国家体育馆。不知道大家注意到没有，在这个鸟巢的边上还有2栋很高的楼，晚上开着灯也特别的漂亮。哎呀，这夜景真是绝了，好养眼啊！原来我身后很高的这栋建筑物是叫做北京奥林匹克塔。哎呀，这夜景实在是太漂亮了，没有白来，没有白来。走近一点去看看。边上挂在树上的这些灯笼、灯花，晚上看起来也很漂亮。是一个组的，但是它是一个组的，但是都没说话，基本上。我现在所在的这片区域是在北京的朝阳区这一块，朝阳区这一块是很多的高楼大厦的。朝阳区也是很厉害的一个区来的，曾经很多明星大腕犯了错都是被在这个区被抓的。边上的这个水立方啊、鸟巢啊，还有这个北京奥林匹克塔，都是在这个朝阳区这一块的。看看这夜景，太震撼了，这灯特别的漂亮。看着它怎么变，越变越漂亮。
大家看看这些夜景美不美？没有白来吧？好，看完了夜景，去逛超市。这里有个新奥购物中心，就是在鸟巢边上这里的国家体育馆的边上。现在走楼梯下去，这楼梯还是木质的，看看里面究竟是个什么样。这设置看起来不错。这里面是这样的，给个特写。这里面还挺宽敞的。没来过的朋友都跟我镜头体验了一把了。进来到这里面好暖和。这边应该是类似于小吃街之类的，各种美食。等一下我来尝一份，看看这边有什么好吃的先。生意还挺不错的，看起来。来搞份花甲粉的，花甲，对。微辣。点了一份花甲粉，24块，比在那天安门那附近消费的低很多，还不错。刚好我也好久没吃粉，想吃一碗。好了，这花甲粉，吃完粉就回去休息了。我有一个朋友说，花甲。要给你们家加盟，喜欢吃这个。我们这边消费还稍微低一点。没有，开玩笑。哎呀，这个是什么？墨鱼丸。这汤好鲜。小螃蟹